监视器画面上，海岸大浪不断打在马祖的滨海公路上，道路几乎淹没在海里，大树被吹得东倒西歪。接下来这画面更惊人。 风雨交加，海水被风吹上岸，导致海边的整排民宅快被浪潮和雨水淹没。把镜头拉到制高点，可以明显看到海浪的高度几乎快要到3层楼这么高。水面上一艘艘船只也不断的载浮载沉。金门内港因为满水位的关系，现在目前风势非常的强大，浪高也非常的高。 虽然北台湾已经逐渐脱离玛利亚的暴风圈，但台风是直直往马祖的方向前进。现在马祖已经开始吹起了狂风巨浪，最大阵风来到了11级。而平面报道，因为玛利亚并没有被台湾的地形破坏过，所以核心还是相当具有威力的。接下来它直扑马祖，预期可能会带来超过15级的阵风，恐怕会比台湾本岛的风势影响还要剧烈。